阿波罗新闻网，放眼看世界，展望新中华。本集热点直击，首先是川普新政，卢比奥真猛，定性台湾，然后是中国新闻3条。中国电诈受骗艺人王兴，传奇女友首次亮相。帝都北京异象，12级大风上热搜，网民表示差点被吹倒。最后是北京医疗界消息，传习近平喝茅台再次脑梗。2025习近平会退位，中国大变吗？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阿波罗网主频道热点直击，我是梦婷。今天是2月7号星期五。视频的最后我们会介绍副频道内容，包括惊心动魄政治暗杀，川普马斯克动手。下面请看详细内容。卢比奥真猛，定性台湾。美国国务卿卢比奥2月5号与台湾邦交国之一的危地马拉总统阿雷巴洛见面后举行联合记者会，主动提及台湾在区域经济合作中的角色。自由亚洲电台报道，在开段以西班牙文发言时，卢比奥说：“我们非常感谢你的支持，以及你与台湾这个民主国家已经建立的关系。在当今世界面对巨大压力，试图改变这种承认并切断这些联系的情况下，你始终坚定不移地支持台湾。”他在回应记者提问时，表达了美国支持危地马拉与台湾的关系。特别值得一提的是，你危地马拉与台湾人民之间长久以来的友谊与关系，我们希望并将尽一切努力将这种关系从外交层面扩展到经济领域。虽然卢比奥的讲话中并没有明确讲出 country 或者 nation 等字眼，但台湾不少传媒都将 another democrat 翻译为民主国家，这意味着还有美国高层官员会以民主国家这字眼来形容台湾。南华大学亚太研究所所长孙国祥表示，美国和中华民国断交后，美国政府在外交上虽然采取一个中国政策，但在非正式场合或公开讲话中，常会以不同方式提及台湾的民主制度，是一种持续的政策讯号。Another Democrat 这样的措辞，既能够彰显台湾的政治体制，又能在一定程度上避免直接挑起中国的敏感神经。不过，国家政策研究基金会副研究员李正修认为，虽然以用模糊字眼来看，卢比奥对台湾的形容是民主国家，但不代表美国对台立场有改变。美国历任政府对台海政策维持3原则，包括反对任意方片面改变现状，反对中共以非和平方式胁迫台湾，以及不支持台湾独立。电诈受害艺人王兴回国，传奇女友首亮相。演员王兴，原名王兴，于2月4号与女友佳佳首次直播亮相，直播间人数瞬间突破10万。在不到2小时的时间里，他们与网友们分享了许多内容。王兴表示，如果有机会，他愿意将自己的经历改编成电影，以提高大家的防范意识。佳佳则分享了教科书式救援的5点经验：一、冷静应对，遇到危险时，首先要让自己冷静下来，慌乱只会让事情变得更糟。2、抓住黄金72小时，救援的黄金时间是72小时，这段时间内行动最关键。3、多条腿走路，不要只依赖一种方法，要多尝试不同的途径，不能因为一条路行不通就放弃。4、甄别信息，在求助的过程中，信息真伪很重要，一定要仔细分辨，避免被骗。5、先自救再救人，在帮助别人之前，先确保自己的安全，否则只会增加更多的麻烦。王兴补充道，一定要远离危险的环境，提高自己的危险意识。此外，王兴透露，女友佳佳是一名有7年经验的广告人，目前在某公司担任创意总监。她热爱生活，去年还自学了编曲，学的是氛围电子类型，目前已制作了3份样带。两人相识于朋友的婚礼，王兴是伴郎，佳佳是伴娘。
他们已恋爱3年多。王兴表示，第一次见到佳佳时就有如沐春风、一见钟情的感觉。佳佳则透露，王兴在他不喜欢喝水时，每晚都会放一杯水在他床头，让他每天早上起来喝。当王兴在境外消失后，床头的水杯不见了，他百感交集。王兴感慨道，要珍惜身边的人，珍惜当下的所有。帝都异象12级大风上热搜，网民差点被吹倒。2月6号，中共帝都北京市出现了罕见的12级大风天气，引发广泛关注。据北京市气象局发布的消息，强风于当日下午抵达京城，预计持续到7号。7号白天阵风仍可达6、7级，夜间北风逐渐减弱至3级左右。预计7号白天最高气温仅零下4度，夜间最低气温零下12度。在此期间，许多市民在社交媒体上分享了被大风吹过的感受。有网友表示，差点被吹飞了，非常大，非常冷。还有网友称，2公里通勤被迫打车。气象专家指出，这次大风天气具有一定的极端性，提醒市民尽量减少外出，注意防风保暖。此外，消防部门也提醒，天干物燥易引发火灾，建议居民及时清理可燃杂物，避免高空作业。川习喝茅台再次脑梗，2025习退位，中国大变。新闻看点主持人李牧阳表示，一位北京一界的良心人士向他爆料，习近平在过年期间2次脑梗。良心人士对李牧阳说，你回国，中国大陆的日子不远了。李牧阳问为什么，他回答，因为在过年这几天，习近平再次出现了脑梗。该良心人士说，初3那天，他的同事们就在议论老大又犯脑梗了。同事议论说，过年放假那几天没露脸，十之八九是因为脑梗。据称，习近平喜欢喝茅台，这次犯脑梗或许是跟喝酒有关。实际上，这并不是习近平首次犯脑梗或中风。去年7月份，3中全会召开之际，坊间就传出了习近平脑梗倒地的消息。传闻称，习接受了脑部手术。8月19号，中共党魁习近平与访中的越共总书记苏林会面。越南通讯社发布的照片放大之后，可见习近平头部右下方出现一个脱发区域，疑似刚刚接受过开颅手术，头发尚未完全长齐。当时就有网友推测，习近平脑后的脱发区域可能是手术后留下的疤痕，该位置可能是动过3叉神经的地方。此次习近平2次脑梗，据良心人士说，习可能是在北京301医院或北京协和医院治疗，但良心人士估计最大可能性是北京的协和医院。据医学术显示，脑梗复发的次数越多，患者就越接近亡命。3中全会那次的脑梗，习近平神隐了3个星期，过后中共政坛开始出现各种诡异现象，越来越多迹象显示，习已不再掌握军权，甚至大权也已经动摇。党媒在习神隐期间下架习。7月15号，官媒新华社发表的特稿《改革家习近平》仅在网上发表1天就被下架了，据说是遭到政治老人的集体反弹。军委副主席张又侠在3中全会过后也频频高调露面。而近期习近平的军中亲信接连出事。英国的灵媒克雷格·汉密尔顿·帕克过去曾准确预言川普当选总统以及英国脱欧。帕克感到习近平的情况不太对劲，可能是生病了。帕克预测中国在2025年会发生大变化，习近平会退位，中共会倒台，百姓会反抗中共，会有很多声音要求习近平下台。今天阿波罗网副频道的重磅内容是：今天首先关注道指抖出来的秘密让大家目瞪口呆，紧接着是惊心动魄政治暗杀，川普马斯克动手，最后是群起应战，2代华人致信川普，白宫邀请委重任。欢迎收看阿波罗，你可以点击视频的右上角来观看。阿波罗网是独立媒体，没有政府和机构资助。您的每一份支持和鼓励都温暖并激励着我们奋勇前进，请大家多多支持，
也请点赞、订阅、评论，告诉我们您的看法。在每个影片的视频描述和留言区都置顶了天朝信使平台为我们提供的阿波罗专属大陆免翻墙链接，欢迎您传播给大陆的朋友们。再会。